公校中学往往会有学习与学校校间校园的生活。校友会主席黄炳龙校长，公校中学副纪律校长，圣母队男人团的师傅说，软的表演站着。在场及演出上所有的公校中学校友，以及在香港圣方济书院参与的校友们，我们今天聚集在学校的小校堂，追思我们最敬爱的老校长张世炳书士。老校长张世炳书士，1927年11月12日生于北京，于今年2021年7月4日在新加坡永熙祖堂享受93岁。张世炳校长于1952年开始任教于公校中学，并于1960年临危受命出任校长，掌校14年，为公校中学最长任的校长。之后，老校长又到了罗马以及香港圣方济书院，之后再回到新加坡圣母会。校长回来后，继续出席踊跃出席校友与母校的各项活动，是我们的精神产业。张校长一生奉献教育，我们将永远怀念他。Coming high school as an assistant and supervisor for the ministry, alumni chair and president, Mr. Wong Ping Wong, current principal, Mr. Ho Chun Lik, Brother Elmer Lee and Rick of Harris Brothers Singapore, all our alumni present and on Facebook from time to time, as well as from Hong Kong San Francisco College. We are gathered here today in the chapel in Catholic High School Mission to remember our beloved former principal, Brother Joseph Joseph Chang. Brother Joseph was born in Beijing in 1927, 12th of November, and he departed us this year, 2021. On the 4th of July, to be with the Lord. Brother Joseph began his teaching life with Catholic Heart in 1952, and in 1960, he was the one who took over the principalship in difficult circumstances, and he continued to help the school for 14 years, the longest serving principal. Thereafter, he went on to Rome, as well as to Hong Kong, to the St. Francis Xavier College, before returning to Singapore, to the Maris Brothers in Singapore, and the kindergarten in Hong Kong. Upon his return, the alumni in the school continued with many activities in which Brother Joseph came and was a great part of. He was, in a way, the spirit of what Katakan means for many of us. Brother Joseph gave his life to education and to the school, and we will always remember him fondly. We will now like to invite our alumni president, Mr. Wong Ping Yong, to give is Sharon. 我们有请我们校友会的主席李阳校友来分享他对老校长的致意。
非常感谢各位今天能够出席我们最敬爱的校长张世锦宗师的追悼会。我进公校的时候，张校长离开学校，那么我错过了能成为张校长学生的这一个荣幸。我是在加入公校校友会之后才认识张校长，他经常会参加学校和校友会组织的一些活动。他每次出现都会有一群他的学生围着他，嘘寒问暖的，受爱戴的程度可见一斑。校友们聚在一起吹水的时候，也经常会提起张校长当年的一些事情。我也是从这些事情当中更加认识到张校长。比如他会根据学生们的优点，一些外活动，这体现出他因材施教、有教无类的教学精神。张校长也非常的注重学生们品德的培养。最让我感动的，就是这些校友都把四五十年前的事情历历在目的讲出来，就证明张校长以身施教的教学精神给学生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在张校长返校的14年里，他的学生有了成为政要，有了成为商界的领袖，也有司法界、教育界、学术界和文化界的翘楚。可以说，张校长谱写了公校中学最辉煌的一段历史。校友会会继续延伸张校长的精神。我们希望通过张世锦教育基金每年发放出的奖学金和助学金，帮助更多的学生，也让我们的学弟们更加了解张校长的精神，并一直传承下去。谢谢。接下来我想请公教工程校长副校长。
Modibo, Sombo, and 20th Orchestra. These platforms provided opportunities for students to develop independence, imagination, and the capacity to organize. During the stewardship of the school, the graduates in all areas of academia, business and industry, arts and many other areas were regular recipients of scholarships such as the Colombo Land Scholarship, the Bonbusho Scholarship, the Singapore Armed Forces Overseas Scholarship, and the country's most prestigious scholarship, the President's Scholarship. Catholic High School produced a total of 11 President Scholars within 14 years when Brother Joseph was principal. Even after having given his whole life to the school, Brother Joseph made one last contribution to the school at his deathbed. We all know that Brother Joseph enjoyed playing the violin. Back in 2016, Brother Joseph played the violin with the school orchestra at one of the school's concerts. And in the lead up to his passing, I think I understand from the Brother Albert, Brother Joseph would play the violin in his room. When asked what he would do with this violin in Omega, Brother Joseph was saying without hesitation that he would donate it to the school. And this was handed over by Prime Minister Lee Hsien Loong to me at Brother Joseph's wake. 这两年那一刻对我来说是最深具意义的。 能够从总理的手中接过老校长珍贵的小提琴，对我这位新任校长来说呢，象征跟传承吧。深具意义。首先呢，这象征着新任校长从老校长的手中接过掌管公教的重任。老校长为公教付出了自己的一生。 这也让公教取得了今日的成就。我和我的团队如今接过的班子，也会延续着老校长的精神，有爱有心的精神，继续让公教茁壮成长。这珍贵的小提琴也提醒了我，前者栽树，后者乘凉。无论是校货这小提琴，都是前人经过努力。 奋斗之后的结晶，前面的付出与劳动，后人才能够继续的享受。我们这一代的公教学子，绝对享受着老校长所为我们栽下的果实。但是我们也一定会继续的耕耘，继续的栽树，用我们的努力与坚持，让我们的后代能够在一个有心。 为学校服务，那个动力就是他的信仰，他对上主的这个依靠。所以今天我们举行一个追悼会，特别用这个奉献弥撒的方式来纪念他。我们主办单位认为这是最恰当的一个方式，所以我们献上我们的祈祷。
我们和神和上主和三位牧师大家一起在这个祈祷当中团结一致，请起立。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门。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口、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弥撒开始的时候，让我们表达对天主慈爱的信任，祈求他宽恕我们的罪过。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兄弟姐妹，承认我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对我的懦弱，为此恳请丰盛普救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兄弟姐妹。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赐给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天主，你是幸福的光荣。义人的生命，我们借着你圣子的圣死和复活得到了救恩，求你怜悯你的仆人张思远牧师，他必相信我们复活的奥秘，愿他也能获得永远的福乐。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的圣神为天主永生永亡。阿门。请说。你的心灵一在，丰富正过报，愿
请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向他的门徒们说：“人子要做光荣的使臣到了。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一粒麦子如果不埋在地里死了，仍旧出去一粒；如果死了，才结出许多子粒来。爱惜自己性命的，必要丧失性命。”在现世憎恨自己性命的，必要保住性命，赋予永生。谁若侍奉我，必当跟随我。如此，我在哪里，我的仆人也要在哪里。谁若侍奉我，我父必要尊重他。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各位朋友，我们的第一个读经，其实马可给这里光荣的书提到了我们生命的这个事实，就是我们生老病死，我们生命的短促，这是我们大家所都体验到的。当初是蒙天主的恩典，活到53岁，但是我们当中也有人可能没有那么的长命，但是不过生命的长短就是一个生命的陷阱。为我们有信仰的人，我们相信人死后生命并不是结束，而是进入一个新的阶段，我们在主内进入到一个新的生命。让我们相信这个当修饰就在主内活出在一个新的生命，一个在主内复活的生命。我们的福音取自若望福音，希望能够告诉我这样。那么这里耶稣他特别提到我们生命的意义在哪里。我们知道生老病死虽然是人之常规，但是生命活出的这个意义有重于他一般，可以轻于鸿毛。那么主耶稣在这段福音里面给我们提出怎么样的生命才是重于他一般。他说一粒麦子如果埋在地里死了，仍旧只是一粒；但是如果他死了，才结出许多子粒来。这个没有埋在地里的种子，就是一个人，可能他的生活只为自己而活，他没有想到别人，没有顾及别人，没有想到他能够对家庭、对团体、对社会、对国家可能有什么贡献，他只是为自己而活，这就是一粒麦子。但是如果这粒麦子他把自己埋在地里死了，意思说他能够奉献出他的生命，奉献出他的所有，甚至把自己置于死地，反而他能够结出许多果实来。然后耶稣也说，爱惜自己性命的，反而丧失性命；丧失自己性命的，反而得到性命。意思就是说，我们的生活是那一种自以为中心的，我们所以说，怕输怕死。我们有这个活下的生命，那么我们的圈子就是在我们自己的范围之内。但是呢，我们能够活出这种奉献付出的生命，就像耶稣，就像张书士一样，把一生的生命、一生的精力都奉献给他所爱的这个团体，他所爱的人，那么他能够结出许多的果实来。我们今天怀念张居士，感谢他在一生的距离当中怎样活出了主耶稣的这个教诲，把自己的生命付出了。也因为有他的付出，我们感受到他的爱，他的奉献在我们的自己的生命当中所结出的这个果实来。我们的种种现在所领受到的，我们很多追念到
当初是和以我们的前辈、我们的老师、我们的家长所对我们的付出，因为有他们的付出，才有我们今天的我们。所以我们今天发现新年报当中，当初是一方面我们是要向上主献上感恩之心，感谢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有张牧师，有这么多喜欢的人、爱我们的人、照顾我们的人、给我们付出的人，因为有他们，给我们今天我们一起赞美感谢上帝。现在我们有幸到此，各位亲友，全能的天父圣父，从死者复活了他的圣子耶稣，我们现在为生者、亡者的得救，诚恳地祈求天父，请为去世的张牧师祈祷，他曾借洗礼接受了永生的种子，求主使他与诸圣永远安居。我们同声祈祷，求主垂听我们，请为我们的教会祈祷，求主坚强他的子民对基督复活的信仰，并常保持团结。我们同声祈祷，求主垂听我们，请为所有痛苦悲伤的人，特别是去世的张牧师的亲友祈祷，求主赏赐他们力量，能够节哀顺变，并获得所需要的安慰。我们同声祈祷，求主垂听我们，请为我们去世的亲友恩人祈祷，求主使他们得享天上的永福。我们同声祈祷，求主垂听我们，请为因信仰及爱的人在此相聚的亲友祈祷，求主使我们日后都能在天乡相聚。我们同声祈祷，求主垂听我们。全能永生的天主，你唯一的圣子借着受死、死亡和复活，而人类带来的新生命，愿你使你圣子的逾越奥期，成为我们永生的保障。以上所求，靠我们的主基督。那为非教徒，我们现在的这个弥撒的这个部分呢，我们称为圣祭，神父会降服灵酒。那么为我们的教徒的相信，耶稣用这个特别的方式，用面饼和葡萄酒的形象来到我们中间，分享他的生命和爱。上主万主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饼一同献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愿天主受赞美。上主万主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请您各位兄弟姐妹、亲人们祈祷，
望全能的天主圣父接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体，望上帝和你的手中接纳这个圣体，为赞美并光荣他的圣名，也为我们阿肯的圣召的人。全能的天主，你的圣子耶稣在十字架上奉献自己，圣化了我们，请你接纳我们所献上的礼品。垂示王子当时的诸师，使他分享我们幸福的生活。以上所求，依靠我们的主，祈福。阿门。愿主与你们同在，你的心灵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借着我们的主基督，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是我们的救主。我们在基督身上有了光荣复活的希望。我们虽然为死亡的定律而悲伤，却以永生的许诺而得到安慰。主为信仰你的人，生命时时改变，不偏毁灭。我们接受了诚实的旅程，便获得永远的天香。因此，我们祈求天使统领天使和天上诸圣，歌颂你的光荣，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请跪，非叫你可以坐下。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者的根源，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灵体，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神圣神。他甘愿舍身出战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大声吃，这就是我的生命，将为你们。”晚餐后，他们将那酒杯把酒倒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永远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洗净与赦免罪孽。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敬德礼奥西。基督，我们传报你的圣旨，我们歌唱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你使我们纪念基督的圣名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赐人之杯，感谢你使我们的在你怀前侍奉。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子圣洁，并圣神而合一。上主，请你指点主事教会，使你的子民协同我们的教宗，传承着我们的主教和合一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君也指点你的仆人张世炳，他从人世起，从人先天向他召回。他既因圣旨和你的圣子一样的死亡，求你也使他和你的圣子一样的复活升天。请你指点你怀着复活的希望和安心的兄弟姐妹，并请你指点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名。请你指点我们众人，我们得与天主之母同生同福玛利亚，他的敬佩圣容的诸圣公主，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母共享终生，并使我们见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借着基督，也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者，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门。请起立。我们借遵守各自的训示，各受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灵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
求你今天赏给我们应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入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血脉和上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转我们多免罪恶，并在一切困苦中获得安全，使我们千层直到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怀里。天下万国普世权威，一切荣耀永归于你。主耶稣基督，你曾对众圣人说，我将平安留给你，将我的平安赏给你。求你调看我们的罪过，看看你教会的性格，并按照你的圣灵使教会安静团结。你是天主永生。阿们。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愿与你的心灵同在。请大家祝福平安，祝神福平安。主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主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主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主免世罪的，来赴圣宴的人是有福的。主，我当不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请坐下，现在我们会领圣体。那么领圣体会公布教主的名。请大家祈祷。上主，我们领受了圣体，恳切求你使你的仆人当施点舒适，在厌倦一切罪恶以后，能获得复活永远的上报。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门。请坐。我们现在有两位教友要和大家说些话。
就跟我们谈，我们问他。
并不是所谓高尔夫分子，也不大算是突击检查，他要表示的是关心，他会观察我们。那同时给我们提意见，问问题，给点子。我相信这里如果有在同居的作为几个，他参加了好多好多的红军的领导会，即使在他退休以后，从罗马回来之后的好多年，他的老红军呢，还组织了一个老红军老聚会，把他作为最老的荣誉红军。也都喜欢过他这个人对音乐非常非常有兴趣，因此跟我们的铜乐队、管弦乐队、合唱团都时时常常会有交流。他有时候参加客串，即使退休之后，还有和我们现在的小学弟客串。即使不大能够弹小提琴了，他还吹口琴，他的歌声更是合唱团的同学们都非常非常的羡慕他动人的歌声。可能也是因为我们那个时候的年龄都在变声期嘛，所以歌声有点像都找变身了，形成了他自己的个性。我记得当年我在当宗教文学校友会会长的时候，我们启动了张世杰基金，请他来给我们献唱筹款。他那一首《阿贝玛利亚》搞到我那天晚上刷新了。刷到那个机器差点点掉，这可见他的号召力。他时常给我们他的想法，分享他的意见。不过很重要的，他也尊重我们的意见。这里任君嘛，当时他好学问的。我以前搞过毕业刊，他对这两个项目特别关心，意见也很多。可是我们听了他的意见，我们争取把他问过。不过如果解释得多，他解释。因此，他给我们意见，并不抹杀我们的创意，这点。我们日后才了解他心思的走向。这位校长，他要我们辛勤于学业，他要他的学霸们都能够最好所有的科目都拿一外。不是所有的学生都能够成为学霸，我们只是很普通的少年人，我们都有成长的烦恼、成长的问题。那对于碰到这种问题的我们，他在辅导我们，真有他的办法。我记得有位同学，他告诉我。他在学校做了一件非常非常恶作剧、不应该的事情，被揭穿了。那么就必须要去打分条。当然，那个时候体罚是可以接受的。
啊，只要是校长或者训练主任体罚了之后，把体罚的详情写在一本簿子里做记录就行了。所以呢，这位英雄好汉来到校长的面前，手伸出来准备壮烈牺牲。可是张修士拿起藤条就在他手轻轻抹两下，说我扛不下去，打在你手里，痛在我心里。我的同学告诉我，他说真是声泪俱下，差点跪下来，他疼得没跪下来。他说他就像死下来。这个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独特的，以爱为方向的回答。另外一位同学告诉我，他参加了少年党，当时少年党很平常，不止少年党平常，黑龙党都有，社会党也不少。那是70年代，那因为他参加了少年党，跟另外一个党发生纠纷，另外一个党的党员来学校找他，他们就跑到他们Queen Street 八号后巷，那时候后巷现在还有。结果呢，我一众被绑上。当时训练主任就跟校长说：“这个学生朽木不可雕，排除了他，给我们学校带来了羞耻。”校长对训练主任说：“我们这时候排除他怎么办？是把他盯上去。”这个孩子还有良知，给他归宿，校长亲自到医院里去看望他。这位英雄好汉拖着校长的手，也是声泪俱下，跟他说：“校长，我不敢动武，我不是人，我不是人。”结果第二年，本来想要开除他去。委任他做学长，我们区域主任也是不拉扯，不管是不是真的也了解过少年党。他跟区域主任说：“老师，多谢你对我的信任，我要让所有的同学们知道，像我这种人都懂得遵守校规，为什么你们不可以？”非常非常出色的学长，后来成为一个出色的老板，自己创业。即使他离开了宗教，去到了文化，还不少同学跟他保持联系。当时保持联系不像今天这么简单。电脑、WhatsApp、Line 什么都可以，天涯海角也都能够联系得上，除非你跑去撒哈拉沙漠中心，还是跑到阿拉斯加森林里面去。可是那个时候，主要就是微信片，大家写微信片给他，他也微信片给我们。当有一位同学收到他的明信片的时候，就会非常兴奋地打电话去联络班上的同学：“哎呀哎呀，校长的明信片啊，来看啊！”一张简单的明信片，就变成是一个老同学同聚的因素，然后大家在一起
样，我们把我们年轻的会长当作我们的一份子，当年的秘密就全部泄露出来。其中一位同学记得，有一年他去了罗马，好不容易来到罗马，就联络上张修士，要请张修士去吃顿饭。张修士非常高兴，就说：“好好好，反正就在那个圣彼得广场，他旁边那个不知什么地方。”去到那里，看到老校长拿着一个野餐篮子，说：“哎，咱们坐下来吃吧。”他说：“校长，我来这里请你吃饭，你怎么去安排这些东西？”罗马吃饭贵呀，要过费。那校长说：“我们对我们来讲，就很重如山呐、啊，请你吃一顿饭算什么呢？”带来了，里面各种各样的好东西，还有一堆古董。所以师生两人就坐在圣彼得广场的边上。一面享受野餐，一面讲以前的事，也一面看着圣彼得广场的景色。当张修士退休后回到新加坡，住在华文路，华文路也时常都变成咱们老校友去聚集的地方，大家都去探访他。校友会的活动，我们都会邀请他出席，他也一定出席。在出席这些活动的时候，我们最深的印象，我们不需要跟他说我是某某哪一年的，有时候他说你是不是某某哪一年的，有时候有点记错。不过他这种考试每次都是75分以上，所以在中学会考算是 P1， 没有人拿100分啊。他能够记出你是哪一届的，哪一年，干什么好事。干什么好事，他也不能记。他只忘记一样东西。当有老同学去接触他的时候，说：“校长，我要向你道歉。哦，我在学校就做了错这个事情，是我干的。我当时没有勇气站出来。过了这些年。”我站出来的请你原谅，到什么事我不记得。好事他讲，坏事不记得了。你相信他吗？我不知道。其实他这个做老师的惆怅，一直到他退休之后还是如此。不懂是张太跟我说，他在华文路、国文路那一带有时候出来走走，有时候就认识一些年轻的学生，也是像当年在学校巡查一样，他跟他们谈起事情，发现有一些学习有问题的，帮他们补习英文，补习音乐。所以有些同学们跟我讲，在罗文路、拉文路那一带，时常都有人来讲：“哎呦，他们，他们又……”我以前是当过会员的。如果我在我的选区中有人跟我这样的话，我知道我得票。
就是他的教完全没有问题。其实张叔是张校长，让我们每一个人在我们自己的话之下，我们有任何优点、任何缺点，他教导我们必须要这些都接受。如果心态必须要好，以好心态接受自己的优点和缺点。他没有这么说过，我觉得他做的就是这么样。身为一个教育工作者，他让我们在十多岁这一段人生最具影响力的年龄，了解真正的自己。塑造未来的我们，因为十多岁的孩子都还没有完全塑造，要三十才艺，对不对？我们知道他是怎样塑造我们的灵魂面目。我相信，或许他自己也不知道，可是他对我们的影响。是不容怀疑的，不知道为什么，也不知道在哪里影响我们。在某些时候、某些情况、某些时间，不知不觉的被影响，也不见得是他影响。可是他让我们自我发现之后，或许是我们对我们自己的影响。校长是催化剂，可能也就是这个意思。当我们每一次见到他的时候，我们心里是某些地方、某些情况。都会有所触动，一看到他就有所触动。尽管是在那个时候，我们已经离开了学校，好多好多好多年，可能也就是不知道，这么多的校友，在离开学校这么多年之后。让我们回味一下当年的好时光。张校长已经安息存亡了。当然，在我们心灵之中，有一部分，有一些情况，有些时候，好像有点失落。这是我的感受。那今天我们要向张校长说，校长你安心吧，不要担心我们。您当年给我们的指导，给我们的催化，给我们的指导，已经在我们心灵深处产生一种能量。校长放心。我们会自己走，我们会自己照顾自己。您的麦子已经种成了一大片的麦田，我们也会像一天使，把我们的麦子埋下去。至于我们的麦子是不是像什么，是不是像您的麦子这样，能够长得这么多吗？我们不知道。不过放心，我们会尝试。
亲爱的校长，你是否知道我们有多么珍惜那少有五位老师带课的时间？当年我们合唱团指挥突然离开舞台，你给我们的安慰，尤其是你亲自拿起的指挥棒，我们同学们都明白你日理万机，你珍惜了我们，把合唱团的历史时间改成了星期天。从当时的新校舍、新建的校舍、歌唱室，你也带我们通过新旧校舍的隔墙，就是我们所谓的校长的秘密通道，转入在你校长室后的间有一条不紊的隔音小音乐室。我们从中享受你用电子风琴、钢琴、小提琴，甚至大大小小的口琴为我们做伴奏。你做事就像你在教我们练歌的时候，不拘束唱歌练习的范畴，天空是局限，这也从中扩大我们的思路，开阔我们日后对人事的视野。记得我们最津津乐道的，就好像刚才我们的郑大哥所说的，他喜欢唱那首《阿维玛利亚》，他时常都为我们唱，是我们最陶醉的时刻。当我们听到那他展开雄浑的歌喉，唱出壮美的歌声，今天也刚好是圣母奉献日。在教会也是我们的君，也是君王主。校长就是在今天有这么特别的一天，在那个时候，有一天他充满兴致的问起我们愿意不愿意继续留下来去教堂里面参加歌友班，有兴趣的同学都跟随他带领。说实在的，在我日后反省，能够比较对教会不生疏，是在您这样的安排下，让我有勇气走入教会，同时认识教会的意义，这也奠定我新现今的信仰。在1972年3月28日，他带领我们。圣彼得到新加坡教区中文合唱团表演，让我回味无穷。是的，校长，是从在校的10多年光景，在您爱的教会的身教方式受到潜移默化，塑造了人生的使命感。校长，我相信所有是您的学生，都带着您赐予爱的烙印，去爱护自己周围的孩子、孙子和配偶及家人。我或许能够传承你给我的教导，也是我希望能给予你的回报。谢谢你，校长，送了我人生一件最珍贵的礼物——信仰。永远都想给予你回报，却只能转而把你的给予的爱传承下去的学生，却未能迎上你爱心城市的名牌。敬告。
谢谢师父慈悲，剩下的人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降福你们，降福你们的家庭，保守你们身心灵健康，在你们的家庭生活中所上安蒙上帝的赐福和保佑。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愿全能的天主降福你们，因父及子及圣灵，阿门。弥撒礼成，传福音去，感谢天主。